据香港中评社报道，日前针对解放军23月例行绕台巡航行动，台湾防务部门负责人严德发在台湾立法机构接受质询时渲染大陆军事威胁，声称解放军这几次远海长航行动与以往相比是所谓威胁越来越大、越来越严峻和威胁性增加。面对民进党民意代表质询时，严德发还声称，只要大陆军机越过所谓海峡中线，台军都会依据行动准则处置，未来将强化应对。另据台湾相关媒体报道，原定4-5月份举行的台军汉光36号演习实兵操演将于今年7月举行，但17日预先公布演习重点。据台湾联合报报道，台军将通过演习验证重要目标防卫作战、海滩快速布雷、滩岸联合兵种营作战与后备战力运用等科目的可行性。同时，台湾军方日前公布数据显示，2019年台军共派遣空中战巡兵力1798架次，海上侦察兵力5927艘次。自民进党当局上台以来，一直渲染大陆威胁论，在军事方面动作不断，提升所谓军事对抗能力。此前，针对台湾防务部门对解放军例行军事训练的关注，国防部新闻发言人曾强调指出，解放军组织战备巡航、联合演练等系列军事行动，旨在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维护台海地区和平稳定，维护两岸同胞的共同利益，针对的就是台独势力及其分裂行径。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我们正告民进党当局不要玩火，任何企图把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的图谋都注定失败，以武拒统，只有死路一条。